如今我们有多少头牦牛？2万零1头。怎么多了一头？扎西亚的母牛非要跟着我们的公牛一起过来。不错不错，四川的小舅子们要过来，借过来做个水煮肉片。好的。再去准备一点配菜。好的。小舅子来了没？还没来。我先炒一块。小舅子来了没？还没来。来了，小舅子上来了。